下来，孟老师要讲解第13题。他说，将5个球放入3个箱子，5个箱子投入的球数如果不限的话，那下列哪些正确 ？A 呢，球相同，箱子相同，有5种；B 呢，球异相异，有125种；C 呢，球同相异，21种；D 呢，球异相同，有41种；E 呢，球异相异，若不得有空箱，有150种。好，看一下 A， 球相同，箱子也相同，所以你看到的只有什么样不同？这里面的个数不同嘛，哦，个数不同。那这是320的话，那跟230、跟023、跟302都一样，哦，那箱子都一样。那这个也没有分 A、B、C 跟注意 F 的区别，所以你就是看到这个有几种，那这个有几种呢，我们就把它分看嘛。那5个分就3个箱子，它就可能是有500，对吧？好，或者呢，从大的排到小的，可能是410，再来呢，可能是320，哎，320之外还有一个311，是不是也可以？好，那如果最大的是2呢？221，是可不可以用230？你如果又变大了，那会可能跟前面重复，跟320会重复，所以你就不要变大，就是越来越小。好，那这样还有没有别的？没有，那就是共5种。所以 A 呢就是5种，答案是对的。B 呢？好，那他说球不同，箱子不同，球不同，箱子不同的话，那第一个球如果放入箱子，它有3个箱子可以选，加一瓶箱子。第二个球要放的时候，还是有3个可以选，所以它有几个？总共有5颗球，每一个球都有3个可以选，所以有几个方法？3个50吧，答案是多少？243。好，所以 B 呢有2，他这个写错了，错了，这个他写的是这个5的3次方，那不对，应该是3的50方。那同学问说，为什么不是5的3次方？我们可以把箱子来选球吗？箱子选球，不同的5颗球，第一个箱子有几种选法？绝对不是5种，因为如果只选1颗球，它就有5种，但是它可能选2颗球啊，也可能选3颗球啊，是不是很多种不同的？所以它不止5种。好，所以这个不能选 C。球一样，箱子不一样。好，箱子不一样，就是你球都一样，那你就是这个箱子甲箱子，这个箱子乙箱子，这个箱子丙箱子。那总共加起来球要怎么样？要有5颗。那至于这里到底是 A、B 还是丙、C、D，那没有关系的。所以你只是3种不同相加等于什么？5，可以吗？那所以用什么 ？H， 所以 H 多少？H35是答案嘛？好 ，H35就等于 C，C75 就是等于 C，72答案就是21。他说21种答案是对的，也是看猪。他说球不同，箱子相同。好，那箱子一样的时候，球不同。球不同，这个箱子一样，就是看起来就是你可能是你都有4个，那1个，然后这个0个，那这个箱子一样，所以你怎么样对调都没有关系。但是问题是这个4个可能是 A、B、C、D， 可能你选的是另外其他4个，所以你这个要去选，然后这个要选的话就要分开来，其实就是如果是500的话，那这个选法就是 C55，答案就是1种。然后如果是410的话，那这个就是5个不同的选4个，然后还有剩下1个选1个，这个答案就是5种。那如果它有数字一样，那因为箱子一样哦，如果比如说是这个221的话，那这两个箱子一样啊，所以这个是 A、B、C、D， 它等一下分到的是 C、D、A、B， 它会重复，所以你要除啊。所以第3个如果是320，这个还都不一样就不用啊。这个是 C53乘以 C22， 好，所以答案是多少呢？10乘以10乘以1就是10种。好，第4个呢，总共有5种不同的哈。第4个是311啊，311的话就有重复哦。好，数字一样的时候 ，C53 还有 C21 还有 C11，那这两个
一会重复啊，所以要除以2阶。所以这里的答案呢就是多少呢？就是10。再第5个就是221啦。好，那这个呢就是C52乘上C32再乘以C11。好，说这两个2一样，所以它们有可能重复，要除以2阶。所以这个答案是多少呢？是30除以2就是15。好，所以全部把它加起来，全部加起来。所以这个答案就是应该是1加5加10加10加15，答案是50。他说41种，这不对。啊，41啊，对我这里看错了，我看成15了，这是41。好，抱歉，这里看错了，看成15了，这是5000了，41。好，这个是对的。好，再来第5个，球不同，箱子也不一样，那不得有空箱。好，不得有空箱的意思就是什么？全部去扣掉不合的，不合就是什么？有空箱。好，那所以全部是什么？全部就是刚才讲的球1箱子1就是第2种，那应该是3的5次方。全部是这样，扣掉不合的，不合就是什么？可能有3个箱子是甲没有球，或者乙没有球，或者丙没有球，对吧？要扣掉。那这3个，如果甲没有球，那就是把球都分给甲跟乙的箱子，那就5个不同的分给2个箱子，答案就是刚才3的5次方，现在2的5次方。那如果是乙呢？乙没有分到，分给甲丙，那也是2的5次方。所以你就直接乘以3，或者3个选1个没有分到，3个人选1个没有分到，乘以2的5次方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个会多扣了，多扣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甲没有分到，你是分给乙跟丙，但是甲没有分到的时候呢，乙跟丙再分，乙也可能没有分到。那你这边呢，算乙没分到的时候分给甲跟丙，甲跟丙再分的时候呢？甲也可能没有分到，那你这里扣1次，这里又扣1次，所以是不是2个人都没分到的？你是不是多扣了1次？多扣1次就要加回来。好，所以这减，那负负得正就加。好，那甲乙2个人都没分到，那就是只有剩下分给1个人，就1的5次方，可以吗？好，照理说这个会，如果有重复的话，会加上C33乘上0的5次方，那0的5次方就0了，就不用了。这个不行，没关系。好，所以这经过一番努力挣扎，答案是多少呢？就是150，对吧？好，这里有150，所以是答案是对的。刚才讲问题。